好，我们的研究主题是海葵白化早知道。近年来常听闻全球暖化对海洋生物造成严重影响，因此我们设置了不同的边，探讨海葵在不同环境下的生长情形。我们的研究流程是先到梨园海洋湿地公园附近容氧量较大且有大量海葵的水沟区采集海葵，等实验之后，我们再以 PhotoCAD 来分析海葵的体色，而海葵体色取决于橙黄藻的浓度，橙黄藻共生于海葵体内，行光合作用提供海葵养分，海葵则提供它住所。橙黄藻在遇到不适合的环境，会跑出海葵体外，造成海葵白化。实验最后，我们用客观的 RGB 值，也就是照片里面红色、绿色、蓝色三种颜色的含量，而 RGB 值越低，照片越黑，它的藻类密度应该是比较高的，所以最后它的白化趋势值越大，代表它白化情形越严重。实验之后，我们发现黑暗组的海葵白化趋势值远大于照光组，但是两组海葵在只照光无喂食的情况下，都出现了白化的情形。实验后，我们可以看到蓝光组海葵相较于其他两组出现了比较明显的白化情形。如果我们再把单色光跟白光交互照射，可以发现海葵如果能够吸收拥有不同波长的白光，会比其他光源来得好。实验之后，我们可以发现饲养在盐度3%到6%之间的海葵，它们的体色差异并不大。最后我们发现，在不同温度下都有其适合生长的藻类，而在26°C 下，海葵的生长情形是最好的。而在回归室温饲养一周之后呢，极低温组的海葵可以恢复原本的体色，而极高温组则无法。实验之后，我们会发现 pH 值小于 6.4 的时候已经不适合海葵生存，而海葵会释出大量的橙黄藻。由此可见，海洋酸化对海洋生物的影响是甚巨的。而在未来，我们也希望能透过影像分析的方式，及时掌握海葵白化的情形。